为什么那么累啊？压线看是20分钟，19分。欢迎收看《全民风车吧》，大家好，我是玉女啊。早上那个惊魂、惊慌失措，我到现在还有点胃痛，然后好险，赶上了。所以这支影片也蛮特别，我们是来到花莲呢进行拍摄，要一起来迎接宾士的 EQ 系列，算是2024年推出的小改款的第一款车款，有 EQA 和 EQB。那在正式开始之前呢，今天会先帮大家试驾的是 EQB， 然后是300轮驱动一个版本。不过我们在明天呢会把它开回北上去台北，在这个过程中呢会好好测试包括电耗啊，还有整个行路上的感受。那正式开始之前，我觉得还是要先回顾一下宾士在2023年的一个总体的成绩单，大家一起来帮它健检一下好了。在官方呢，其实还是有推出一个数据，是在去年整体的电动车全车系的销量呢是来到了1900台左右，占全车系的整体的销量呢，其实已经来到10%，也就是超过双位数了。所以可以慢慢观察，其实在接下来的未来几年呢，电动车的占比应该只会逐步的往上提升。这个是小小的观察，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整个 EQ 系列呢，在今年也有一些布局的蓝图。除了揭开序幕的 EQA、EQB 比较入门车款之外，包括像是更豪华车款 EQ1， 还有在 EQS 等等都会接续来推出。但是有2个车款呢，我觉得大家是旗舰型顶级买家的话，可以期待。像是呢有 EQS 的 Maybach 版本，还有一台我个人其实算是非常期待，就是 G Class 正式也要加入 EQ 系列了。它有一个最吸睛或最让人家期待，就是它可以原地360度的 G Turn， 哇！很令人期待。最近风车爸呢才有去拍摄仰望嘛，那个看到画面，我觉得整个冲击感还是蛮震撼的，所以呢都很值得期待。这次呢 EQA 到 EQB 的一个小改款，我做了一个小小的总结。总结来说呢，其实就是加量不加价。加量了什么呢？例如说在外观上就会标配给你 AMG Line 的套件，所以在车头呢最醒目也是最大的一个改动呢，就是它新增了星芒式的水箱护罩，而且从 EQA 就有咯。那到 EQB 300呢，它的水箱护罩的这个3芒星就会是镀铬的一个3芒星。很多人说开宾士怎么样，就是要有一个摘星梦啊，所以就一整排的星星就给你。我自己会觉得比上一代呢，可能都采用横栅式的水箱护罩呢，会更有一个精致感，还有更有一个高级感，所以我个人很喜欢。宾士的3芒星星。那另外还有哪一些改动呢？包括像是这次呢，也是标配可以给你的是19寸的一个轮圈，但是呢，在300的版本呢，其实你可以加量不加价，你可以选到20的轮圈。还有选配呢是这个特殊漆，它是消光的深灰，给大家感受一下，它确实是蛮好看的。我们在刚刚一批媒体车当中，我觉得它是最好看的，也是最吸睛的。那选配价是78000块，颜色好看，那喜不喜欢就看个人要不要选。但是消光的漆呢，其实基本来讲，照料上好像会稍微要小心细心一点。再来，全车还选了25000的一个黑化的套件，所以包括像是行李车架啊，然后前方后方的一些饰条，还有包括像是后照镜呢，都会有一些黑化的套件。那来到车尾呢，车尾也是搭配整个 AMG Line 呢，有做一个小小的改动，我觉得比较像是线条上的一个改动。同样呢，也是做贯穿式尾灯，但是呢，会发现有2条细细的线条，其实还是和上一代有所差异，还有后面2颗大的方向灯，整个铺成的线条也是有所差异的。所以呢，小改款外观有差异的地方跟大家提点一下。紧接着在车身啊或尺寸上，其实都没有一个改动。那内装的部分，我们就进车内再来跟大家聊。大家有感受到吗？这一次啊，在整个音效上，包括像是刚刚发动或熄电门熄火，跟我们在锁车、开锁等等的音效，其实都有点改变。我们补个收音给大家听听看，就是会有更科技的感觉。那我们也熄火试试看。哦，有没有？这感觉还蛮细微的。那当然呢，这次在整个内装上有哪些改动呢？我们也跟大家提点一下。第一个，
标配给你就是抬头显示器了，现在也不用选了。还有我们往上看。全景的电动天窗也是标配给你的，那包括呢 AMG Line 的套件，在外观内装上当然也有套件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包括像是方向盘，还有一些座椅啊等等，这次呢也都是标配给你不用选的。其他就是在科技面的部分 ，MBUX 的这个系统呢，它也升级到了2.0，有什么呢？例如说我们过去在比较旗舰车款才会有的科技功能，像是有鱼骨的扩增实境导航，现在 EQA 跟 EQB 系列也都有了，还有包括像是专属于在电动车上，现在多了一个叫做 Eco Plus 的模式。那我们在荧幕当中呢点进来，就会发现它这边有充电嘛，可行驶距离的这个部分呢，它是新增的，叫做 Eco Plus。如果我们把它按下去之后啊，我觉得它就有点像我们所谓的设定档。就是它已经启用所有的节能模式，它会帮你认为说耗电的东西全部都帮你关一关，所以包括你看空调啊、舒适啊，或者是驾驶等等啊，它就会该关的帮你关一关。然后它现在说，帮你加了3公里。不无小补啦。如果就是真的差1里路，快要到充电站，Eco Plus 也是这次所新增的一些功能。还有呢，像是现在也内建了包括 Apple Music 的 App， 还有 Spotify 的 App。那在音响呢，如果你有选到，也就是 EQB 300的话，所以是 Brewmaster 的一个音响嘛。还有一个我刚刚其实有感受，但是比较难呈现在荧幕面前给大家，就是它有 Dolby Atmos 的一个功能，所以刚刚在里面聆听跟感受真的很棒哎，我觉得有给人家那种就是宾士有那种豪华的感觉。所以这次的音场还有这个整个音响或线上音乐，我觉得是不错的。那刚刚其实我有询问了一下原厂啊，其实包括因为现在已经可以看到第三方的一些 App 可以来做支援了嘛。那大家例如说很期待可能 YouTube 会不会有？那刚刚原厂有表示呢，在今年下半年的 E-Class 系列应该就会看到这个加入了 MBUX 的内建的系统里面。车内的使用空间有哪些改变呢？第一个是在中央扶手铺陈的地方有一些改变，在这边呢做了一些简化，所以可以有个小平台，可以放杂物啊，像女生可能放口红等等。那整体来讲，视觉上也是更加简洁利落的。后面的空间也因为这一次在车30码没有任何改变的关系下，所以后面的空间的使用上感受会是和上一代差不多相同的。那包括像是上一代第2排可以做13公分的前移等等这些调动也是一样。还有呢，我觉得比较特别是在椅背座椅的部分，它可以有多段的倾倒，所以这就给使用者很方便，可以去调到自己喜欢的角度。那第3排呢，一样 EQB 还是维持有5+2的一个选择，所以第3排也是有座椅的。最后一个小改动就是在充电孔的部分，全车也来到了5个Type-C 的充电孔，所以以上呢大致就是一些内装的改动。我觉得我们常常在聊电动车，可能会拿来跟特斯拉对标嘛。我觉得跟特斯拉对标最主要的差异，真的还是在内装的铺陈上，你还是可以感受到宾士它该有的呢。在这个规格上，该有的东西还是会给你整个铺陈啊，还有在感受上，确实跟特斯拉还是蛮不一样的。但是重点是，明天我们会北上回台北，所以会完整的帮大家做一个试驾，还有包括电耗的测试，明天都一起公布给大家。所以就，再一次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准备要回程北上的路上啦。那在启程之前呢，我们已经把这个里程的电脑呢都归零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画面哦。所以呢，现在我们看导航回到台北大概2个半小时左右。那最后呢，也会跟大家实际公布一下整个电耗表现。那还是跟大家带一下它的马力啊、动力的一个配置。EQB 300呢，它的马力来到是228匹，那扭力有390牛顿米。其实呢，它的电池容量呢，跟整个动力其实和上一代改款前是没有改变的。它电池容量一样是66.5千瓦小时，但是呢，这次在整体的一个续航里程有提高了一些，来到了447公里。
总结来说呢，是宾士他们又在优化了他们整个算是电池还有能源管理系统。在这一次发表的，包括 EQA 啊到 EQB，不同车系其实大概都有增加可能30几公里以上的这个里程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数字算是可观的。像是 EQB 250 Plus 呢，这一次在小改款之后的续航里程也突破了500公里，在 WLTP 的一个数值之下，所以我觉得这个电源管理系统的一个进化呢，在电池容量大小没有改变，可是这个升级感觉是有感的。那当然最后电耗呢也是会帮大家来公布一下啦。过去其实我们会形容宾士它是气氛灯光的魔术师，有没有？我觉得这次啊，在整体的体验上啊，它多了一个叫音效的魔术师。不晓得大家在现在我们收音听不听得到？其实我们在踩的时候，你有没有觉得好像在虫鸣鸟叫一个森林里面的感觉？大家感受一下，有没有？不太确定现在收音收得出来，但是会有小鸟的叫声，会有海浪的声音，然后呢，再搭配我们前面这个山景。开起来很不一样的感觉。这次宾士呢，在音效上，模拟声浪的音效上有4种模式，我们让大家听听看。首先是第一款，它其实还会有点环绕的感觉。我们坐在车内听，好像更科幻一点。接下来的这2个模式呢，是他们先免费呢给你做试听使用的。如果你有喜欢的话，在1年过后啊，在商店呢去做订阅，就是续订的意思。那我们来听听看。比较低沉的那种感觉。它到现在其实我们算是在一个待车的状态，其实都还会有这个音乐。所以4种模式，有觉得要加购的感觉吗？喜欢吗？另外，我们觉得很特别，是在包括开锁跟解锁，这次的音效也是在宾士上其实没有听过的。大家听一下哦。现在有这么多音效就对了，音效魔术师所以啊，包括这么多解锁、开锁，还有各种音效，有没有？宾士现在也开始玩音效了，不太一样的感觉。所以这一点呢，在可能整个行路的感受上，我们现在眼前这片景超美的，搭配这个音效，真的很有就是开在大自然的感觉。那全程呢，我们现在驾驶其实是把它设定在 D Auto。D Auto 其实过去宾士电动车已经蛮习惯用这个逻辑去驾驶嘛。那今天这一次我是第一次体验，因为平时我在开特斯拉，它跟过去可能像 Volvo 啊 XC40 他们有那种 One Pedal Drive， 就是一个踏板踩到底的逻辑真的是不太一样。今天我觉得体验起来也蛮好上手的，而且我会发现呢，好像又更省力一点。因为你在其实行驶的时候啊，基本上你也不用去踩电门，它就会有一种缓缓滑行，然后还跟前车距有点维持距离的那种感觉，所以感受上蛮像是你实时就开启了 ACC。所以我也蛮好奇说，如果我们全程都开 D Auto， 那北上最后的电耗的表现会是如何？感觉可以期待一下。我们刚刚沿途开了一小段山路，所以来讲一下驾驶的感受。在 EQB 300这一台呢，它其实悬吊是有可变阻尼的一个悬吊系统的。那整体来讲，其实设定上我觉得还是偏舒适啦。只是你在不同的驾驶档的设定档的时候呢，去开启这个选项，还是有些微的感受上的差异。不过呢，我觉得本来以可能 EQA、EQB 的定位来讲，都还是以舒适悬吊的感受居多，毕竟也蛮适合家庭啊等等的一个使用。EQA 和 EQB 这样的车型呢，我觉得它给我一个蛮好的视野的感受，就整体的视野感受是高的，所以开山路啊，其实视野感受会蛮好，你也不用担心到太多。那我觉得如果你喜欢比较更紧凑一点的车身的感觉的话，那或许可以往 EQA 去做选择。那 EQB 呢，其实它就提供那种进可攻退可守的感觉嘛。例如说我们今天来花园出游，你想要在一家大小，我觉得也是非常 OK 的。
刚刚沿路其实是慢慢下山下来，那我都有一直在观察它的动能回冲的状态。我觉得还算是蛮积极的，但整体来讲呢，我刚刚并没有特别去踩踏电门太多，所以它在一路下山呢，都慢慢的可以很自动的去行驶它，整个过程其实是蛮平稳的，它不会很激烈的去做动，例如说要回冲的那种感受，所以这个 D-Auto 目前我使用下来，我自己是还蛮喜欢的。那我们现在剩1个多小时左右的车程。所以就慢慢开回台北喽，然后再跟大家公布最终的结果。好，我们终于到台北的目的地了，来公布一下电耗结果吧。我们总共行驶了154公里，耗时是3个小时23分钟。来公布一下，美都电的电耗是5.7公里左右，算是在一个合格水准的表现，又比预期可能好一点点。这次我们从花莲北上过程，包含山路啊、上山下山，还有高速等等，其实都有体验。那我们是2位成人，还有我们2天1夜的行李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数值呢，应该是蛮有参考价值的，就提供给大家啦。最后呢，简单帮大家总结一下，这一次是属于小改款的一个定位嘛，但是呢，包括给的配备，还有呢，在整个能源管理系统增进了之后给的续航里程等等，其实还是蛮有料的一个感觉。不管在外观套件、内装、抬头显示器、Boommaster 的音响，还有呢，例如说像 MBUX 的一些多媒体系统等等，过去啊帮大家摊开那个选配表，加一加差不多要20万左右的一个价钱，所以这一次整体算下来，真的就算是加量，但是不加价给你啦。当然早买早享受嘛。那晚买呢，就是有这些新的配备，在小改款之后可以来做选择。那个人认为呢，其实还是会期待说，宾士在接下来2024年有更多新的电动车的车系，可以加入一些杀手级在电动车可能会有的应用，例如说像 V2L 啦，或者是也可以在车内可能充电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看 YouTube 啊等等，这种专属于电动车才可以使用到的功能，希望宾士可以好好琢磨一下。那也很期待呢，今年电动车不管各厂牌的一个表现啦。那对于 EQA、EQB， 大家有什么意见跟想法，都欢迎在下方留言。那我是韵瑜，另外还有希望大家可以敲碗。今天呢，这次是代表全民风车霸来嘛，希望未来也可以代表开机店一起来参加汽车公办的活动，好吗？2个频道都帮我们订阅起来。那我是韵瑜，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